来看看一个05年男生在家照顾2个弟弟的幸福生活是如何度过的。今天周末早上7点起床，今早的早餐给弟弟他们煮点水饺吃。煮熟后把水饺都盛碗里，撒点葱花，再倒点生抽调味。弟弟他们起床了，就叫他们过来吃早餐。今天中午我叫了老妈的店长和他朋友来家里吃饭，吃完早餐我就准备去街上买菜了。老妈是在一个百货超市上班，店长对她也挺好的，之前也请我吃过几次饭，然后今天就邀请他们来我家吃。现在先在超市买点菜回去，中午加上弟弟他们一共5个人吃饭。问了一下他们想吃啥，他们说都可以，那就做点我们平常都会吃的菜。刚刚那个超市没有排骨了，然后就来别的地方买了，找了好几家，只有这家还有排骨。买完菜就准备回家。我到家了，店长他们也过来了，要他们先在这坐一下。我就先来菜地里弄点菜，摘2个茄子，再摘点辣椒。回来再给排骨焯一下水，要弟弟他们帮我包一下豌豆。排骨焯好水了，用清水冲洗一下。再放电饭煲里炖2个小时。现在再把其他菜都准备好，在碗里打几个鸡蛋，等下再炒个辣椒炒鸡蛋。现在把菜都切好，做饭的话就是洗菜切菜的时间花的比较多，大蒜要多切点，几个菜都是要放的。排骨汤这里再加点胡萝卜和玉米。菜都洗好切好了，起锅烧油开始炒菜。第一个菜先炒豌豆炒肉。把手机支起来，平时你们好奇的第3视角就是这么来的，不错吧？买的新手机拍的，你们都说画质好了不少，但还是要奉劝大家上网上买手机，千万不要为了省事直接选以旧换新，这样很可能亏大了。像我那台苹果14 Pro Max 以旧换新报价3800，转转上门回收给了4100多，多卖了300多呢。转转上估价还特别方便，只要抽空下个单，回收师最快1个小时上门，价格满意现场就能打钱。总之二手回收我推荐转转。现在把剩下的菜炒好，第2碗菜炒的是茄子，第3碗菜炒的是辣椒炒肉，第4碗菜炒的是油麦菜，最后1碗辣椒炒鸡蛋。这位大哥说他来炒，他也是从小就开始做饭，现在还在经营一家饭店，厨艺肯定很好。我们都在聊最开始炒的是什么菜，我们也都是从辣椒炒鸡蛋开始，还有辣椒炒肉也比较多。在我们这边这2碗菜几乎很多人都喜欢吃，辣椒炒鸡蛋和辣椒炒肉也是我炒的最多的菜，这2碗菜也是我最拿手的，太香了。这碗辣椒炒鸡蛋。排骨汤这里加点盐，煮好了再撒点葱花，现在给它盛出来。菜都炒好了，现在也已经1点了，准备开始吃饭，让大家久等了。2个弟弟肯定早就饿了，哈哈。今天的午饭吃的比较晚，中午做了6碗菜，这些菜也都是我们平常吃的家常菜。之前我没在家的时候，弟弟他们就是去老妈上班的地方玩，有些时候还会在那里吃饭。店长有时候也会照顾到2个弟弟，对老妈也挺好的，真的非常感谢他们。